这个是中国救援队在瓦山曼德勒的基地。在咱们那个存放那些救援物资的地方。这边是香港队的。 还有那个营房，现在又有一支队伍到了。这边是中国救援的。现在曼德勒天气很热。 这是我们瓦山曼德勒当地的商会，都是会华文的志愿者，我们来充当翻译，主要是，然后呢还有协调车辆的。救援队用的车很多都是我们华侨华人当地的，都在协调。 我们商会的啊，救援队的来多。俺那块儿还来个比哟。